这是秋冬季节最适合喝的汤，你一定不要错过，特别好喝，还能预防感冒咳嗽。切好的萝卜放在锅里炒软，再煎三个太阳蛋，一定要加入开水，这样煮出来才能汤白浓郁。加入萝卜慢炖15分钟，加盐、枸杞、葱花调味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快安排吧。